大家好，我是唐丽琪，又到了周报时间了。我们来看8月15到8月21这一周星象如何呢？以工作上来说，巨蟹、处女、天秤跟天蝎，恭喜了。巨蟹星座的朋友，你最近有很多事情已经到了尾声，或者是你很清楚你已经忍受到了极限啊，所以可能在人生的岔路上，你已经做出选择了，该去该留，你会有想法。另一个是处女座了，处女星座在工作上则是会有开创新局的机会哦，而且这个开创新局有时候跟你的直觉很有关系，或者是认识的新朋友他带来的一些新的想法也很有关，因此对于新的东西不要排斥哦。另一个是天秤了，天秤星座在工作上呢，则是要凸显你的细腻之处，还有专业人士是特别有利的，所以你如果是什么师，什么律师、会计师或者是老师，那么你的工作运可是很旺的。此外，天蝎座也不错哦，天蝎座的朋友最近会有很多各路人马来找你哦，如果是你感兴趣的或者是很跃跃欲试的，就尽量去尝试，因为可能会开启跟未来有关的新局面。我们来看感情方面了，那是白羊、双子、摩羯跟水瓶了。白羊星座的朋友最近在感情上呢，你比较容易悲观，或者是往不舒服的方向去看哦，或者是有点患得患失，所以你很需要朋友在旁边或心灵导师帮助你。另外一个呢是双子座，双子星座的朋友爱情有点落入了这个平平淡淡之中哦，两个人就是老夫老妻，一点激情都没有。不过换句话说，也代表你们相处得很有默契，很舒服，就看你怎么看了。另一个呢是摩羯座，摩羯星座的朋友爱情跟面包似乎已经开始进入选择阶段了哦，你是不是有这一类的这个烦恼呢？最近可能有发生一些事会让你衡量出结果来。此外呢，水瓶座也要注意哦，感情方面好像被你们两个的价值观给卡住了哦，你老觉得他好像不是以前的他了，这种感受蛮明显的，如果还想维持下去可能要好好沟通了。我们来看金钱方面，是两个星座，那就是射手跟双鱼了。射手星座的朋友最近缺钱啊，或者是钱一直拿不到手，经费拿不到手等等，或者是类似不够用啊这一类的状况，所以会让你很伤脑筋，或者是你有过劳但是却被剥削啊，所以在金钱方面要保护自己哦。另一个是双鱼座了，双鱼星座的朋友最近倒是有金钱方面的好消息，恭喜你了。而且你是以理财能力见长，所以如果你已经有作品端出去，或者是有一些必须要保护自己身价的地方，你是做得挺好的。我们来看健康方面，有两个星座，那就是金牛跟狮子了。金牛星座的朋友比较小心刀火烫伤，或者是血光之灾，亦或是类似开刀流血等等事情，所以如果你要去看牙齿，不妨趁这个时候。另一个是狮子座了，狮子星座的朋友似乎呢，你高估了自己的体能状况啊，所以如果有累过头的迹象，或者是的确你已经熬夜啊或应酬太多的话，是会有倒下来的可能，要好好爱护自己哦。